所以讲到咱搁再一届邀请到黎巴嫩山松的王金良牧师、王牧师来甲咱中间，今仔日要甲咱讲的题目是命运大无共，命运大不同。以下时间咱交咱的王牧师。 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愿一切荣光归于咱的上帝。阿门。愿你的生活工作也大大荣耀咱的主。阿门。咱同心来祈祷。主感谢你，你丰富的听伫阮的身躯顶，透阮逐工领受你所享受，超过阮所想象稳定。愿将我每一工。 用感恩的心显伫你的面前，愿你引带阮，由我伫敬拜时阵，满有你圣性同在喜乐，奉耶稣名祈祷。阿门。听到阿门诗班的歌声，会感觉伊名好了真好。每一摆咱讲阿门时阵，会想到啥物话？想到即个非常有稳定，也受圣性充满。 或者会服侍当工，而且这我毋知你手中有圣经无？我毋知你有知你圣经无？即个内底圣经看了安怎？看了安怎？我即下拢伫梅港有教会咧聚会，梅港有教会的主日学青年在推动看圣经的运动，所以因每一摆见面时，毋是讲平安食饱未讲，你有看圣经啊无？ 哦，遐有看啦吼，就这面子我有看哦，无看讲，有啦，我有要看。所以提醒咱将你的圣经常常保守伫你的身躯边，因为这本圣经是你人生真要紧的开始。这本圣经伫你的生命内底，也成做上要紧的帮助甲引带。特别咱伫家庭内底。 爱会晓，互你家己甲你的囡仔常常有机会亲近上帝话，这会成做咱家庭真要紧一个幸福稳定的开始。有即个夫妇，因伫要纪念25周年的结婚，真欢喜。哇！即个家吼特别喜乐，伊就翁婿讲，无安尼啦，咱饲只土鸡吼，太太来食。 这先生吼，就源头来讲，毋好安尼啦。25当前错误，毋好放伫只鸡头顶。当然，这先生讲两笑话啦吼。伫这个5当的内底，因用真侪时间投入因的生命，伫去做因家庭的幸福。所以相信咱嘛是安尼，咱人生就像这百度共款。 不管你是伫婚姻，你伫工作，甚至咱来教会敬拜，伫厝内底亲近上帝，咱拢是亲像你的人生亲像一把拼图共款，你不断将迄个一块一块放伫适当所在，然后开始你我的人生。最后一句话要甲分享，伊讲，咱的生命无在伫你有啥物款的机会，咱的生命是在伫你做。 一摆搁一摆的选择，咱生命毋是你做好运呢，所以得到啥一代车，歹运就紧紧。是你的人生内底，你逐摆咧选择的时阵，就开始因为你的选择，你的人生会过着什么款的生活，会看见什么款的代志，会拄着什么款的人，会经验什么款的丰富还是失败，伫这选择中间。 你已经开始渐渐进入伫迄个环境内底，所以亲爱兄弟，互咱会记约书亚甲以色列人讲，伊讲伫这个时阵，我要讲互清楚，我甲我的家一世人要敬拜服侍耶和华上帝，总是恁爱好好想看觅，恁是要敬拜服侍上帝。
也是要选择遐真侪其他国家民族因的神。哇！遮百姓，遮以色列民族，哇！一个真坚持讲，我们甲你共款，也敬拜耶和华上帝。哇！话讲了真大声，真好势。啊，毋过当你去看遮个圣经的线接，你伫王记内底，你看见撒母耳先知书内底，你看见以色列人，因无亲像因所讲的。因要侍奉敬拜上帝，因离开，所以当初有选择，啊，因无坚持伫因所选择内底，安就互因的选择失去迄本来稳定甲祝福，真无惨。有一个新闻讲，一台小货车伫高速公路，你若破去，你破去了，即个车失去控制，就变几啊咧，去挡着边啊。会遮个腐烂，弄着了后，其中一个摔落到伫高速路口下骹，伊当场就死亡。这小小的车祸，有一个真特别的提醒，这三个人坐共同一台车，拄到一个车祸，啊，毋过因的人生拢无共款。记者伫访问这个代志时，伊发现讲，这台小型货车是一个巨型的车，所以伊会当坐两个人。一开始，伊就咧参详讲，啊无你莫去啊，因为这个车会当坐两个人，客三个人吼较无势，特别是中迄个人袂当绑安全带。总是迄人坚持讲，我要去，路底底啊吼，点就到啊，无要紧无要紧。啊，我想袂到伊的选择。竟然互伊的人生拄到非常大的困境。这个选择对伊来讲，毋是一个适当的选择，毋是一个真好势的选择。虽然看见，因为伊的选择，伊的人生拄到大大的惊吓，甚至是死神，也互因的家庭非常的艰苦。也就是讲，有真侪时阵，当你咧选择的时阵，迄个影响毋也是你家己，嘛有可能影响的是咱身躯边的人、咱的亲人、咱的朋友，有真侪选择去影响着你，来产生一个无共款的人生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会记哩，不管是大还是小的选择，拢在影响你。当这选这件代志，你面咱看见有一个真要紧的关键，什么关键？你应该有想到，就是这小小安全带。这安全带，讲起来但写无啥特别，啊，不过伊伫重要的时阵，伊会形成一个真要紧的防战甲瓦壳。我相信，约书亚在提醒以色列人讲。我甲我的家要选择，愿永远要徛在耶和华上帝面前敬拜顺服。这个选择，就亲像在提醒以色列人讲，恁受着这真侪民族，因的无共款的宗教，还是神这文化对你的影响，当你来坚持选择，恁要甲我共款无？虽然当时以色列人。因选择要亲像约书亚共款来敬拜、顺服伫上帝手中，总是因咱亲像即个无合安全带的朋友共款，因偷开、因离开即个安全带，因离开因所选择的，所以因的民族、因的历史就拢总无共款，因为因已经无伫上帝手中。伫诗篇内底，你会看见大卫王，伊伫诗篇18篇安尼讲：耶和华是我的大石头，我的山寨，我的救主，我的上帝，我的石盘，我所倚靠的，伊是我的盾牌，是拯救我的，是我的关台。大卫王就亲像足清楚，上帝伫个人生内底是一个什么款的角色？
所以就将这真要紧上帝对伊的影响，伫生命中的角色清清楚楚写落来。提醒家己讲，这就是我的人生的选择。我知影我的上帝，伊伫我的人生内底有这一项真要紧、真要紧、非常要紧、非常有关键的这重要角色。所以这个内表要伊家己看，也是要提醒着伊身躯边的人，甚至是伊的亲人、伊的家族，咱的世代一代搁一代，就是要伫耶和华上帝手中。迄个时代可能无安全带，啊，毋过因清楚知影，上帝伫伊生命中间就是一个真要紧的帮助。我靠，伫真紧急必要时阵，伊会亲像安全带共款，保守人的性命。代表王伫迄个时阵，就将即种心声写落来，为家己、为身躯边人知影，这就是我对上帝的看法，也是我一生所知影，上帝所予咱真要紧的帮助。伫真侪教会开始，透过圣经所带予咱的启示甲教导，所以教会开始关心真侪咱社区的朋友，特别是遐弱势的囡仔。咱中华中会嘛有真侪教会咧做客服班，我相信咱教会嘛是安尼，咱真关心伫这社区的囡仔。正教会也共款，伊咧关心的时阵，内底有一个小囡仔叫阿雄啊，这阿雄啊，来到教会时阵，伊是全班啥物，算起来是尾仔第3名。而且老师因真努力、真耐心陪伴、帮衬、扶持、教导了后，这囡仔进步到全班第3名。伊要毕业时阵摕到校长奖，哇！这无想足欢喜，因为伊感受到这囡仔的改变。这囡仔是伊去网咖看到的，逐工坐伫遐，伊无钱好拍电玩具，就直接看人拍电玩具。看足欢喜，啊一面看，看完了，摕册起来看，看册看偌久，佫囥去，佫看拍电玩具。这囡仔无钱，暗过逐工去网咖看人拍电动玩具。无算看到，伊真毋甘，伊将这囡仔名学校抄落来，去到学校找老师来讲，刚好将这囡仔送来教会。伫下课了后，阮陪伴伊，帮助伊。后来才知影，这个囡仔无爸母，伊只有阿公来养饲伊。阿公为着要饲这个囡仔，去做几项头路，捡回收的物件，也去人做一寡工来帮助，互这个家庭会当好好过日子。所以无时间来照顾阿雄啊。这囡仔无人照顾，所以伊常常去网咖佚佗。所以拄来到教会时阵，伊袂当理解伫教会爱坐伫迄个所在，坐袂牢，爱伫遐写功课，写袂落去。啊，毋过教会这个老师用真侪时间、真耐心陪伴、认真来教导伊安怎来看册，为进入一个真正常合适的管道。这个过程，互这个阿雄啊有真大的改变，也互这间教会感受到上帝伫侪囡仔身躯顶，拢有真奇妙的意思。当然上要紧的是，因真较无透过这个关心，会当帮助这个囡仔。所以一句话讲，大手刀拉小手，帮助奥运儿。这个奥运儿不是咱4年一次奥运比赛，是咱台语有一句话叫做奥赛运。是讲这个囡仔人生真歹运，因无好的爸母来照顾，无好的亲人来关心，所以需要啥？需要
有人愿意主动来成做因的帮衬，所以因较无因的教会会当扮演这角色，来主动关心因所看到、因所知影，才会做囡仔，还是社区的家庭、朋友，因愿意安尼付出来帮助这需要人。其实伫这过程内底，牧师呢有一个真大的惊吓，因为伫9当前，迄天暗时，牧师就带伊的查甫囡仔出外买物件，有一个精神无好势，已经伫一个警察约到因的厝，看到牧师摕起刀啊，对伊巴肚拄落去，连续拄几啊刀了后，牧师就伫现场流血来丧失性命。佫去到伊的房间，看到伊的查某囝，共款摕伊的刀开着即两个查某囝，互因真做重伤。牧师阮等来时看到安尼，惊一跳。突然间伫迄暗时，伊的家庭大的改变。遮尔大的代志，因为伫迄天暗时，伊失去伊的翁婿，因两个查某囡仔着重伤送去病院。牧师真艰苦，伊足足哭7、8天，伊毋知要安怎，因为伊看袂到伊的未来，伊对伊的人生，伊嘛毋知影上帝为啥会对着遮尔大的代志。伫哀伤艰苦时，有一个声一直来讲：我的稳定到耶利用，我的稳定到耶利用。即句话一直伫伊的心内底，伊真艰苦，流目屎，毋知要怎样的时阵，即句话不断显出伫伊的心内底。伊开始出去的目屎。伊来上帝讲，上帝，互你稳定来充满即摆我，因我毋知要怎样。这无像选择上代志，伊去描写迄个精神无好势，来害死、佮伤害伊囝查某囝即个朋友。然后伊嘛开始甲教会才会同工做伙讨论讲，好无咱教会虽然毋是真大间。啊，毋过，咱开始来关心咱社区才会真侪弱势、无人照顾的囡仔，因为这个社会的确有真大的病，这个社会有真大的病，所以咱必须爱踏出去，咱主动来关心这个囡仔，这个囡仔因若有人关心，因就袂进入伫遐个歹黑暗的关系内底。所以教会有一段时间的讨论准备了后，开始主动去到网咖，去到一寡较无好的所在，看到学生将伊的名好好记起来，去到学校将因教会要开始关心这个囡仔的想法，甲学校参详。咱讲，你若愿意将这个囡仔送来教会，互教会甲学校。做伙来关心这世界，所以就开始安尼慢慢来成立课班，来帮助这囡仔。真长的时间经过去，因不断的付出，不断的帮助社区的囡仔。但无数年一直感受到上帝即句话非常的水，我的稳定到耶利用。是无数年已经失去伊的目屎，毋但是外在的目屎切掉，伊的心也需要上帝不断安慰、医治扶持，互上帝稳定来安慰、医治伊心内这么大的伤害。这医治也无，伊无办法去面对上帝、面对服侍、面对伊的人生。所以这句话毋但是一个外在的药啊，也是一个心内真要紧的帮助、扶持甲安慰，来医治伊的心。所以看见这句话非常好势，伊对我讲，我的稳定到耶利用。
因为我的气力是人软正时阵来显出上大的完全。听兄，这敢毋是你我咱一生中间真要紧的帮助？以色列这民族是上帝所拣选的，上帝用真侪心提起因讲，当恁来到我的面前，照我的话，我就将这个恩典丰富享受伫恁中间。但是如果恁离开阮遐伫埃及的歹、罪、甲病痛，要临到伫恁，甚至是加倍临到伫恁的身躯顶。以色列人已经选择要倚靠，要一生顺服伫上帝的手中。啊，毋过到尾用这恩典离开上帝。亲兄，这我毋知你是毋是安尼？伊嘛已经足清楚，伫当甲上帝面前讲，主我一生交伫你的手中，我一生交伫你的手中。我要恭喜你，因为你已经选择你的人生上要紧的帮助，夫妻、招伴、救赎。咱人生已经有一个非常好的安全带伫你的人生内底。咱需要上传怎？透过上帝话，互你愈来愈清楚知影，这恩典伫你的生命内面，愈来愈清楚知影，这恩典无离开你，也愈来愈坚持你要行伫上帝恩典内底。互上帝话陪伴你，诚做你逐天的帮助甲倚靠。我嘛相信，上帝就是安尼，透过伊的话，逐天拢亲像安全带来绑条条。你有想要做歹，有歹欲望，有害人念头，有无好意念的时阵，上帝安全带就来绑条你。但你讲，毋通安尼。我有一摆有一个真特别奇妙的机会，因为有当时伫服侍内底拄着真侪同工，心内对某一个同工有一寡想法，甲批判。无讲出来，咱每工拄着伊的时阵，我心内迄个批判甲念头就走出来。啊，么伫我开始有这个想法的时阵，上迄个是要上帝写头讲，讲毋通安尼想，伊是我所拣选的人。我心内插一个，当我心内对某一个同工有无好想法的时阵，上帝圣性就真紧甲我提醒讲，毋通安尼想。这想法是毋好的，伊是我所拣选的。你嘛毋知到底伊所做、所想是啥物货。哇！我心内真惊吓，因为上帝伫我的想法内底，伊真紧就提醒我，毋通用这个想法放伫啥物人的身躯顶。啊，就是讲有真侪时阵，咱的想法会互你引起无好的作为。互你引起无好的这个计划，引起无好的行动，啊，毋过上帝话甲提醒，就亲像安全带来绑条来讲，你可能有啊，啊，毋过真紧来阻止讲，毋通安尼想。你的心内就顺服讲，主求你赦免我，因我所想的是毋对，我的批判是毋对。有真侪时阵。咱无讲出来批判、攻击真侪，可能心内底啊，反正无人知影，啊，毋过啥物上帝知影。主知咱心内所想的，咱需要有上帝话常常加做你的提醒，才会当互咱安稳伫上帝手中。所以请会记，上帝是咱一生真要紧的安全网。互伊来绑条咧，有保护，有帮助，甚至嘛有提醒，互你通知影，毋通离开上帝话。所以，我有一段话是上帝要特别跟你讲的。我要请你，你要安静你的心，别咱目睭闭起来听，
你会当注意来看这个回顾，我上帝对你的提醒，搁一摆伫你的心中。我所听的囝，请你起来。拭去你的目屎，唔通惊吓。不管你拄着啥物款的困难，我要对你讲。唔通过头忧伤、艰苦。大山会当刷开，小山会当牵线，总是我的主爱，永远无离开你。外光要永远照伫你头前头。我的照盘永远伫你的脚下。虽然有试探，总是我会引带你。头前的路真远，总是我会陪伴你行。我希望你常常有感恩的心。一步一步勇敢往头前来行。你才有信心去赢过遐济的苦难。你的信心要伫上帝恩典内底大大加添。信心要互你看见偌济的新样。信心互你勇敢来面对遐真无好的环境。信心也互你有耐心来听候已经要临到的祝福。我所听的囝，要用信心，是凡事拢会通成就。无论你求啥物，只要伫耶稣基督名，用信心来求，拢无人啥求。我相信你所为得到的，安尼你就会得到伊。我所听的囝儿，我爱你。我有信心，勇敢往头前来行。咱做伙来祈祷。谢爸上帝，你同我讲，你稳定教育我伊。当我要坚持伫你的稳定内面的时，我需要有对你来的信心。当阮拄着大病痛、苦难的时，当阮拄着无好环境的时，当阮人生伫挂入哀伤、流目屎的时，主你的话拢爱提醒我讲，你的稳定教育
就愿你享受你教家信心伫我内面，互这份信心带我勇敢往头前来行。有你的信心，互我愈来愈有气力、勇气来面对一切的环境。是听我的阿爸上帝，我知你的疼无离开我，我较无你伫我一生内底，就是永远亲像一个真要紧的帮助甲保护。有你的招伴伫我的脚下，有你的阻碍不断伫我的每一天。亲爱阿爸上帝。不管我的环境怎样，我知影我永远有一份上大的帮助、气力，在伫邀我上帝你。阿爸上帝，感谢你，你的疼，就亲像永远无离开安全带，伫我的人生内底，互我勇敢徛在。感谢你，奉耶稣名祈祷，阿门。